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郭玉祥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打呼。我相信很多男生都有这样的经验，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常常被另外一半嫌说你打呼好大声。很多人会做一个睡眠的检查，他们会发现很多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以我一个是专门治疗自律神经失调症的专门医生来讲的话，打呼事实上相当常见。什么时候打呼很常见呢？当我们体重重的时候，我们喉咙的有些部位会变得比较肥大，那所以比较容易引起共鸣，也就是呼声。那以我本身的经验来讲，我以前90几公斤的时候，我也很会打呼。我记得我在坐飞机的时候，那些空姐我会觉得很奇怪，空姐为什么会不管什么时候就常常来问我说，先生要不要吃点什么或喝点什么？当然我就很礼貌的也会点一些东西，但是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我的时候打呼声很大，打呼的时候打到我一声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好厉害，只有打一声我就马上醒来的时候，实际上我已经打呼了15分钟甚至半个小时了。我相信这些有打呼的经验的人会觉得说，我只有打呼一声啊，可是旁边人可能说你已经打呼了20分钟、30分钟了。所以我跟大家建议就是说，第一个，我们如果有打呼影响到一个睡眠的品质，比如说隔天变得很疲倦、没有精神，甚至你的另一半告诉你，你真的好几十秒都没有呼吸耶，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就是该我们要看看是不是体重过重了，因为体重过重是造成我们打呼非常大声的一个，我相信是最主要的原因哈。那所以那时候怎么办呢？那时候第一个当然是想办法把我们体重减下来，第二个呢，可以提供一个大家立刻可以执行的方法，就是我们尽量开始入睡的时候侧睡。我们如果侧着睡，尤其是一般人如果侧右边睡的话，一开始睡觉的姿势决定你那个晚上大部分睡觉的姿势。意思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晚上躺着大字型，头仰得高高的，就像我们在飞机上那样，那我相信你的打呼声已经把大家都吵死。那相反的，如果你今天是侧着睡，比如说你抱一个枕头，抱一个枕垫，侧着睡的话，这样子的呼声有很大的机会会减少许多。当然，如果是你的呼声实在太大，让你另外一半都受不了，或者你觉得隔天精神实在很差，好累，那要么你就要尝试的这样把体重稍微控制一下，这我相信才是真正根本解决的方式。